老师，钢琴当中的视唱练耳是什么呢？它对于我们学习钢琴有什么帮助吗？您为什么提倡我们练习钢琴要带上耳朵呢？这究竟是什么意思呢？您能跟我们聊聊这个话题吗？好，那首先呢，视唱练耳呢是音乐当中的一个专业啊。你像全国九大这个音乐学院还有其他的音乐学院基本都开设了视唱练耳这个专业啊。那你像我们学钢琴是吧？学作曲学这个指挥包括是手风琴你学这个大部分的乐器考这种专业的音乐学院的时候其实都是要具备视唱练耳的这种能力和基础的啊。像我们考这个钢琴音乐学这些专业它第一步上来考你的内容就是视唱练耳因为我们之所以喜欢音乐是因为用耳朵能听出来美妙的旋律，我们才喜欢音乐才能更好的把握好音乐学好音乐。所以说对于视唱练耳的培养可以说对于学习音乐的人来讲是至关重要的它最终呢决定你的音乐水平那对于我们学习钢琴来讲我为什么建议大家带着耳朵来练琴呢？其中有两个原因第一呢，就是在我们练琴的过程中你带上耳朵练呢，可以提高你的效率。你练一遍顶别人练三遍，为什么这么说呢？比如同样是弹一首曲子，如果只弹不听不唱你弹一遍就是一遍如果你边听边弹边唱你等于在弹的过程中又把耳朵练了，又把视唱练了，等于一举三得。所以你练一遍顶别人练三遍的效率所以说带上耳朵练钢琴可以提升你练琴的效率，这是第一。第二呢，可以提升你的音乐素养把你学到的东西在后期都可以转化为实用的一些东西，这是什么意思比如说有朋友问我说杨老师，我想跟你学即兴伴奏来我这一测试。我一给他听音儿，音儿都听不出来。我说对不起，您不能学即兴伴奏，您得先回去学视唱练耳。为什么这么说因为你耳朵都听不出来这个它那个旋律是什么样的，你就没法在钢琴上弹出来，你没法在钢琴上找到旋律。你怎么学即兴伴奏的左手和弦编配呢？在学习即兴伴奏左手和弦编配的时候，前提是你先要把右手旋律听出来，对不对？或者说，就算你有谱子，就算你这个右手，你说杨老师，我右手我不用耳朵，我右手有这个旋律，但你左手配的对不对，好不好听，你配的这个和弦合不合理，用什么方式呈现，是不是也需要来用耳朵来辨别，来判断。对不对？所以说你将来学完钢琴想把这些死的知识活学活用变成实用钢琴的时候比如说你想把听到的曲子弹出来那视唱练耳可以说就是你必备的一个内容了所以在你练琴的过程中，如果能把视唱练耳加上会整体提升你的音乐素养还有音乐水平因为视唱练耳早已经超过了钢琴的这个范围它是学习所有音乐都要去练习的一个东西因为从我们学乐器开始到你即使到达很深的程度其实从始至终都要用耳朵去判断你弹的好不好听，对不对？怎么能弹得更好听哪儿弹得有问题，这些都是需要用耳朵来判断的所以如果你想提高练琴的效率如果你想练一遍顶三遍并且呢想把你学到的钢琴知识最终加以灵活运用比如我学个即兴伴奏最后跟老师学个钢琴作曲这些都没问题。但是前提是你学零基础钢琴的时候一定要加上视唱练耳不然到后期的话这个断层太明显了就跟我们上学一样你不能说光理科好或光文科好那你的综合水平最后还是会被拉下来的所以全面发展是这个学好音乐的关键。如果还不知道什么是视唱练耳的朋友，也不知道如何提升视唱练耳的朋友呢，可以点击下方这个专栏了解一下我前一节课呢是免费的你可以了解一下视唱练耳对于学习音乐和学习钢琴来讲有多重要你听明白了可能就真正理解了。好，那这一讲的内容呢就到这儿。我还是那个不一定说你爱听的，但一定是为你好的钢琴杨老师。